生财有道，致富从这里起步。各位好，我是肖薇。看到我怀里抱的这只小羊羔了吗？它才生下来十几天哟。这只小羊羔你可别小看它，它浑身上下全是宝啊。它叫胡羊，是生活在太湖流域的一种羊。这种羊呢是国家一级保护地方畜禽保护品种，也就是说它是不可以出口的，是不可以卖给其他国家的哟。但是就是这样珍贵又可爱的胡杨呢，却让一对父女针锋相对，甚至到了以死相逼的地步。只要坚持下去，我和努亚真的死了。你相信我，我肯定不会让你一直这样苦下去的。瘦了28斤一个月。你瘦了我也心疼，但是我已经没有退路了。石秋芬，浙江省湖州市永盛牧业有限公司负责人，养殖胡杨3年。为了养胡杨，秋芬放弃了都市丽人的小资生活，下乡当起了村姑。她也因此承受了来自最疼爱自己的父亲给予的压力。2012年，台风海葵在浙江舟山登陆，湖州当地暴雨倾盆。这一次气象预报上又讲得很严重的嘛，肯定要10级左右的台风要过来，然后又大风又大雨的。当时，石秋芬的胡杨养殖基地还处于基建阶段。台风的侵袭让秋芬坐立不安，只是她担心的不是基地的厂房，而是独自守在那里的父亲。然后我们就跟他打了个电话，我说爸，我说台风要来了，我说你赶紧回自己乡下家里。我不走，那你们怎么走了？那死死在这里了。这么大的台风，父亲怎么可以不顾生命安全待在基地临时搭建的房子里呢？心急如焚的秋芬赶紧冒着大雨和丈夫一起开车去接父亲回来。等他们赶到基地的时候，那里已经是一片汪洋，整个厂区里全部被水就是淹没了一样的，就看到一片像鱼塘一样的一片。然后我们就进来拉着爸爸要带他到乡下家里去，他就拉着这个门框子死都不肯走。无论怎么劝说，父亲都坚持留下。秋芬知道父亲是在用这样极端的方式表达对养胡杨这件事的不满和反对。眼看着大雨已经把厂区淹掉，秋芬的心情相当复杂，他就是憋着一口气，他就死都不肯回去。然后我们没办法，那我跟我老公讲，我说他今天晚上他肯定不会走的，按他脾气，我说我了解的，那我们只能想办法让他能够最起码能够睡得下。劝不动父亲，秋芬只能带着担心和内疚无奈离开。就这样，父亲在基地倔强地守了3天3夜。秋芬突然明白，父亲之所以这么反对自己做养殖，是因为父亲比自己知道农业靠天吃饭的种种不易。一次台风就可以把基地摧毁，那么以后还会有怎样的灾难在等待着自己呢？好像自己很绝望一样的，也感觉到找不到方向了。那确实我再不要，要不要再住下去？现在收的话，那个时候还来得及。打算养殖胡杨之前，石秋芬在湖州从事建材生意，身家已过千万。回想起那段时间的生活，和今天相比，简直是天壤之别。每天很舒服的，我每天送好我女儿早上，然后稍微打扮一下出门啊，喝喝茶、打打牌、逛逛街这种事情。既然已经过上了安逸舒适的生活，为什么还要跑到农村搞养殖呢？亲人不支持，朋友不理解，胡杨究竟有什么特殊的魅力，让秋芬可以为之不顾一切呢？2011年的一天，电视里播放的一个节目引起了秋芬的注意。就电视也不，现在也不知道哪个电台在放了，反正是家庭农场这4个字眼，反正一下子我们听到了，然后我们就跟我老公两个人听到了，就好像一下子就是很敏感一样的听到一个这两个字眼。2010年，受到房地产调控政策的影响，从事建材生意的秋芬发现公司的业务量在逐月减少。她和丈夫开始盘算着寻找一份可持续发展的产业进行转行，无意中看到电视里关于家庭农场的报道，让两人眼前一亮，是不是可以回归农村投资养殖呢？反正那一天特别兴奋，然后我们在书房里的话，两个人查那些农村的相关的资料，查得很晚。转行农业投资养殖，秋芬的想法得到了丈夫胡志宏的大力支持。志宏是湖南人，倒插门来到湖州。秋芬的老家就在湖州长兴县的吕山乡，夫妻俩商量着能不能在吕山投资养殖业。可是在家乡选择什么样的养殖项目好呢？童年生活好像就是割草，
喂养自己好，赚点学费，家里虎食也可以改善一下。小时候父亲靠着家里养的几只胡杨供秋芬和妹妹读书，胡杨对于秋芬来说再熟悉不过。现在吕山养殖胡杨的农户也有，只是规模都不大，于是回吕山办胡杨养殖基地的想法迅速在秋芬的心里生根发芽。第二天他就迫不及待地把这个想法告诉了父母，可是老两口的反应大大出乎他的意料。然后我爸爸当时就把饭碗一放就走了，他就没吃饭，他就那时候就走了。然后我妈妈就说：“你们真想得出来。”他说：“我不要吃了，没吃，整天没睡觉，在湖州两天两夜没睡觉，我不高兴改了。”父亲的反应如此激烈，秋芬长这么大还是第一次遇到，这么有发展前途的产业，为什么父亲会如此的反对，甚至表现出反感呢？我在城里搞卖好的，然后怕人家讲的。城里问不过去的，要到乡下来养羊的。可能我爸爸面子上可能过不去的时候，回家养羊。对，在他们的印象当中，养羊是一个最没有出息的一个事情了。因为小时候没办法住他们在那养羊。了解了父亲的内心，秋芬也有了解决办法。接下来的几天，秋芬开始发动母亲和丈夫轮流给父亲做思想工作。养胡杨的事情已经认准，自己的建材生意还要兼顾，所以回老家办养殖场一定少不了父亲的帮助。秋芬告诉父亲，自己手上有些闲钱，养胡杨只是小规模做的副业，父亲也不用太辛苦，也不会花太多成本。就这样，在女儿女婿的软磨硬泡之下，父亲终于答应回农村帮忙了。可是等秋芬把地租好带父亲去看的时候，父亲又生气了。就是一点点小几了好，对吧？我看了嘛，我跟你娘给我老婆搞嘛差不多了好，对吧？就这样的了。那么最后来一天呢，过了一把冬母，对吧？我心急的，急得要死的。原来秋芬租的地根本不是之前答应父亲的一二十亩，而是160亩。原本就反对搞养殖场的父亲这下可气坏了。然后他说养羊要这么多干嘛？然后这个脸马上铁青铁青的，不要那么多的，你马上去还掉啊。像我们这么多钱砸下来，你什么时候才能产生效益？父亲不知道秋芬早已下定决心要在家乡办一个规模化现代化的胡杨养殖基地，如今生米煮成了熟饭，他也只能憋着一口气在这儿帮女儿看管。基地开工安排妥当之后，秋芬就回到湖州忙起了自己的生意，这里的一切全权交给了父亲。直到一个月之后，秋芬突然接到了一个电话。乡下户户打电话给我说让我过来一下，你看看你爸爸现在剩几斤了，他要熏死了。他跟我姑姑讲，他说我反正看不下去了，以后他说我已经农药买好了。这一个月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让父亲崩溃到喝农药自杀的地步？秋芬急匆匆赶到基地，眼前的一幕让他惊呆了。当时我就马上看到爸爸那样子，我马上就哭了。眼前的父亲满脸倦容，瘦了很多，这一个月怎么会这么辛苦？秋芬到了基地才知道，自己租的160亩地还处于基础建设阶段，有大量土地闲置。父亲看着心疼，就种了水稻，全部一个人打理。一个月时间，又气又累，终于坚持不住了。我去为了你而养羊，我去瘦了28斤一个月。他已经到这个地步了，就是说接近于绝望了。他想想，你原来在湖州这么好。然后又回到农村来弄这个东西干什么东西？父亲完全不能理解秋芬为什么放着湖州的好日子不过，又花钱又费力，还拉着自己到农村来受苦。看着一个月瘦了28斤的父亲，秋芬看在眼里，疼在心里。自己这么固执，让父亲这么辛苦，值得吗？看到爸爸这个样子，然后我说真的要住下去了。现在我老公说你说有回头路了吧？他说。我说没有回头路了，只能住嘛。事已至此，秋芬已经没有回头路了，这样的辛苦不能再让父亲一人承受。秋芬迅速回到湖州，把店里的生意交给妹妹，带着母亲一起回到了乡下。她要为自己的选择承担起责任。自己就算完全变掉了嘛，就这样完全过一个乡下人的样子了嘛，就这样天天过这样的日子了。那不逛街，也不出去吃饭了，也不应酬了，然后就球鞋，然后就那种像睡裤一样的裤子，最舒服呀，运动裤呀。
脱掉高跟鞋，放下化妆品，离开安逸的都市生活，加入到养殖场的建设队伍。秋芬开始像陀螺一样不停地忙碌，不停地运转。那个时候我天天就一个相机，一本本子，就这两样东西。因为我处理不好，像泥工跟那个钢结构两个工种一起来做，衔接不好的地方我都要拍下来，跟我老公讲，因为他懂嘛，我不懂嘛，所以要跟他讲，照片给他看，现场是这么一个情况，然后我明天应该怎么跟他们讲了，他们怎么做。秋芬每周只能回一次湖州，和妹妹见个面，处理一下店里的事情。每次除了账本，还有一样东西是妹妹一定要带给秋芬的。我必须每个礼拜天热的时候带两瓶防晒霜，那是必须的，因为每次看到他晒得那么黝黑，心里其实也不是滋味。当时正值夏天，秋芬忙着养殖场里的基建，大部分时间都在工地。以前经常在一起逛街的小姐妹，好不容易约上秋芬吃饭，可是见面之后她们都不敢认了。完全变了一个人，整个人就乌漆八黑一个，就根本就不像我们以前见的那种状态了。就是脚很黑很黑，然后整个人晒得非常厉害，就是一下子就他娘找不到他这个人了。我就觉得怎么会去了才一个月都不到，我就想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好像有点不认识。当时真的很心疼他的。如此辛苦了几个月，前期投入800多万的养殖场终于建成，可是一场台风就把刚建好的羊圈变成了鱼塘，一切都没有想象的那么顺利。秋芬迷茫了，自己放弃了那么多，投入了那么大，到底值得吗？湖羊这一块的肉食的产量和种羊这块的需求量是非常大。我想想，应该这个发展趋势是蛮好。然后我跟我老婆讲，我说这个肯定是有前途的。我想这个时候放弃的话，就像也更加对不起爸爸妈妈，也更加对不起自己。想到自己一路走来的坚持和努力，秋芬没有选择，只能继续前进。在他的努力下，现代化的厂房终于建成，500多只种羊也终于住进了新家。秋芬跟我说，这个羊圈呢，大羊小羊是一共养了300多只，对，但是几乎闻不到这个异味，真的是一点不夸张啊，确实如此。对，是和咱们这个羊圈的四面通透有关吗？这个也有一定的关系，但肯定最大的原因肯定还是在于我们这个羊舍的建造。对于这个羊的那个排泄物的处理上，那肖姐你看一下呢，就是这个我们这个羊粪跟羊尿它的处理，然后你现在看下去，这个羊粪是不是特别的干干燥？对，因为主要是它的羊那个羊尿通过我们这个地漏，经过 PPR 管，然后全部用回到我们那边的沼气池里去了，然后通过那个沼气，然后用到我们的生活用气。哦，这是羊尿，那这个羊粪呢？羊粪的话，因为我们的羊粪特别干燥，所以周边的农户的话，他全部来这边预定好了，就等于说我们现在就是拉一点，他们都刮去了，就是因为特别的干，它作为一个有机肥，就又回到那个种植区了。你别说这个羊粪袋啊，它是抢手货，而且是已经都预定了。对。那你一年下来，光是羊粪的这个收入，你就是很可观哦。像这个规模，像一年的话，我们能够有28万左右的那个羊粪的收入。哇、这是吉利了。在这么舒适的环境中，湖羊们一定会过得相当滋润。安排好了羊儿们的食宿，秋芬打算回到湖州休息两天。可是她刚刚到家，养殖场的电话就打来了。我妈妈就给我来了个电话，她问我这羊从哪里进的，是不是正规的羊场里进过来的。然后我当时就好像听了这话，感觉到心里就有点发毛。我问出了什么事情，然后我妈就跟我讲，她说有几只羊流产了。秋芬没敢多想，用最快的速度赶回到基地。这批刚刚引入的种羊是已经配好种的牧羊，每一头都是他亲自精挑细选而来，怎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呢？就连养了一辈子湖羊的妈妈也是第一次遇到。羊流产基本上是少之又少的事情，基本上是没有发生过这个羊流产的事情。然后给我看到嘛，我想别的羊我又看了一圈之后也还都还好的，我想也是偶然的，没太往心里去。可是到了第二天，又有两只母羊出现了同样的情况。两天的时间，5只母羊腹中的11只小湖羊就这样夭折了。他们说，那你去问一下他们，你抓羊的来的地方那些羊场，你问一下看他们有会不会打了什么针啊，或者是不是那种反应啊，或者吃了什么东西啊，按他们的饮食啊，你去问一下看。
羊场反馈回来的信息是这样的情况，以前从没遇过。秋芬坐不住了，接下来的几天每天都有一两只母羊出现流产的状况。还没正式开始养羊，就好像给了我们当头一棒一样的。想想看，这里我们吃的东西有问题啊，还是我们这里分水不好，各方面的原因都想到了。当初对于胡羊的养殖，一家人都是凭借着传统的经验进行饲养，这样的方法究竟适不适合现代化规模养殖呢？母羊流产是不是因为在日常护理上缺乏某些经验呢？几经周折，秋芬联系上了一位专家，问题有可能出现在饲料上。啊，这些知识在我们以前都是空白的，然后跟我们这样建议，然后我们就调整了一下我们的那个饲料的配比成分。由于个体差异，体质较弱的胡羊如果在饲料上营养跟不上，就很容易流产。好在秋芬及时按照专家的建议调整了饲料配比，母羊流产的情况逐渐好转。好在流产的母羊数量并不是很多，石秋芬这才稍稍的松了一口气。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呢，石秋芬对这些羊是倍加的呵护啊。很快几个月过去了，有300多只母羊都已经进入到了待产期，石秋芬是充满了期待，甚至也已经悄悄的在盘算着日后的收益了。但是他没有意识到一场巨大的危机正在悄悄的向他逼近。2012年春节是施秋芬最难忘的一个春节，因为她要在这举国欢庆的日子里迎接小生命的诞生。你再苦再累，看到小羊出生的时候，那还是什么都忘掉的。就是那当初一步过去了，再说看到有新的生命又这样，每天又生产了几个，那心里也很高兴。因为没有经验，当初引进的500多头母羊生产时间全都赶在了春节前后，工人们要回家过年，这下可忙坏了秋芬。一家人齐上阵，顾不上迎接新年，全部都在羊圈里迎接小胡羊。最辛苦的还是秋芬的父母，老两口索性就住进了羊圈，一整宿轮班巡逻。可是这么尽心尽力的照顾，终究还是逃不过农业靠天吃饭的宿命。大年初三的夜里，温度骤降，天空开始下起了小雪。我们上面不是都有气舱的吗？气舱的话，这个雪风一大，雪全部雪花飘进来，他说小羊身上全部湿透了。刚刚出生的小羊哪里受得了这样的风雪交加，老两口赶紧采取各种措施给小羊擦干身上的飞雪，保温取暖。而另一边还有母羊随时可能生产，一夜之间羊圈里乱作一团。第二天早上还是有几十只刚刚出生的小胡羊冻死了。你觉得这羊这不羊羊的多，这么损失很大的话，对吧？因为冻死在沟里上呢，很难过的，很伤心的。接下来的几天情况越来越糟，每天都有小羊冻死，有些羊甚至还没有出生就因为天气太冷死在了母羊的腹中。然后断断续续死了可能有300多头羊，将近400多小羊。短短几天损失就高达20多万，秋芬还来不及弥补，新的麻烦又来了，饲料突然告急。原来秋芬储备的饲料所剩不多，他没有想到当时正值正月，饲料店全部都大门紧锁。一个正月他们要到正月初十才能开店，这种都没想到。所以那个干料也备得不足，精料也备得不足，造成的情况是过了年之后人吃得好了，这个羊没得吃，每天就啃点干稻草，吃点豆腐渣。羊圈里的大多数胡羊都是刚刚生产完，哺乳期需要加餐加营养以保证奶水充沛，可是饲料的严重缺乏导致了大部分母羊根本就不下奶，嗷嗷待哺的小羊在饥寒交迫中随时面临着死亡的威胁。真恨不得把自己切切给他吃了，这心都有。然后这里没有蛋料，这里面这样叫，那个心真是五味杂陈，什么想法都有。你前面说再多的苦，你有什么用呢？你现在连个羊都养不好，养羊是根本，你说是吧？你连这个羊都养不好，你谈什么以前的苦啊累啊，谈都不用谈。所以就觉得一切都是白费了。每天都有小羊死去，不是冻死就是饿死，整个正月里秋芬都在极度自责中煎熬，连最基本的温饱都解决不了，还谈什么养羊？秋芬的心事被女儿看了出来。
因为看到我们那个时候那么沮丧，他小孩子就觉得我们想要放弃了，然后他那个时候经常会鼓励我们，他说爸妈不要担心，没关系的，他说你们笑一下呀，笑一下我们羊场就好了呀，他说不要每天这样愁眉苦脸的嘛。为了女儿的这句话，秋芬坚信没有解决不了的问题，她坚信胡杨未来的销售一定会很好。已经发生的损失就当是自己花钱交学费了，大不了春暖花开，一切从头再来。就这样，三四百只小羊在饥寒交迫当中失去了生命，使秋芬非常的难过。但是她从中呢也得到了宝贵的经验，一个呢就是要严格控制母羊的受孕时间，避免母羊在冬季产崽；另外一个呢就是要千方百计的给羊群呢增加营养补给，要强化羊群的体质。但是其他季节还好说了，一到了冬季，羊只能是吃一些发干的稻草和豆腐渣，青饲料是吃不到的，这是一大难题呀。史秋芬又该如何解决呢？2012年6月的一个中午，秋芬和丈夫准备去养殖场吃饭，可是丈夫突然来了一个急刹车，我就赶快就往前面上撞过去，然后我肯定就埋怨我老公，我就说他怎么开车的，然后我老公就说往前面指了一下，然后我看到前面反正是视线是在肯定在一米之内都看不到。原来车前方烟雾缭绕，白茫茫的一片，能见度极低，这大中午的到底是出了什么情况？两人打算下车看看，然后一开车门就那个味道特别的刺鼻，看到又噼啪啪噼啪啪的那种声音在奶在烧，我说你在烧什么东西，我说吧，然后烧到我们根本路上车子都不能开了，这样很危险的，也跟他这样讲了一下，他说能有什么办法呢，现在再不烧的话一天一下雨的话又烂掉了，烂掉了还要臭嘞，他说。原来老乡烧的是芦笋的秸秆，芦笋的秸秆没什么用，他们一般都会选择这样的处理方式。看着这些秸秆，秋芬突然想到了胡杨的饲料，这些东西能给羊吃吗？这么焚烧污染环境又没什么价值，如果胡杨能吃岂不是一举两得？然后我跟我们有一个专家打了个电话，然后我跟他这个情况讲了一下，我说我们这边芦笋很多哎，我说都在烧掉，我说很可惜的，然后我就问他，我说叶老师能不能把这个我们给羊吃可不可以？秋芬抱着试试看的态度把秸秆快递给了专家的实验室，没想到结果出人意料的惊喜。他说秋芬这个是好东西，你一定要利用起来，你当地如果这个资源这么丰富的话，他说你一定要利用起来，这将大大降低你的饲料成本的。专家告诉秋芬，芦笋的秸秆营养价值很高，不但可以给胡杨直接食用，还可以作为清储饲料便于保存。这个消息让曾经经历过饲料危机的秋芬异常兴奋。吕山乡芦笋种植大概3000多亩，如果把芦笋秸秆做成清储饲料，秋芬的胡杨养殖基地一年可以消耗掉1200亩的芦笋秸秆，这样既能节约成本又能保护环境。很快在专家的指导下，养殖场就开始收购秸秆制作清储饲料供胡杨享用了。像我们这个规模的话，一年的话能够减少那个饲养饲料成本的话大概80万左右。万事开头难，如今经历了几次挫败之后的秋芬，在胡杨养殖技术上已经越来越成熟，他的养殖基地也成了当地唯一一家现代化高科技的养殖场。我们还是以种羊销售为主。哦，主要是销售种羊。对，销售种羊。价格？价格像现在的话，我们种羊的话30块钱已经还供不应求。哦，对，那就等于说还有这个很好的一个涨的一个趋势了。对，像未来几年肯定我们也看好这个行业的，我们也有自己的规划，也有自己的打算。像明年的话，像我老公的话他就做这个肉羊的那个加工，屠宰加工，就这样一个想把这块产业链更做得更长更。短短2年时间，养殖场的年产值就高达1000多万，秋芬的坚持终于有了收获。在这样寒冷的冬季，你是不是也想来一锅热腾腾的羊肉驱寒补暖呢？真不错，它是那种甜味加一点点辣味，
然后刚好就把那羊肉那个香气给调出来了，而且那个膻味基本上就吃不出来。对对对，很好吃。我想很多人都在追求安逸的生活，但是有几个人能够放弃安逸的生活去实现自己的梦想呢？也许一个人是否能够成功，就看他能不能够迈出追求梦想的脚步吧。